2021立法会换届选举投票将于12月19号举行。地区直选方面，每区都有3至5人参选，竞争最激烈的几个区域出现4至5人争两席的局面。随着投票日的到来，各区参选人纷纷加大力度为自己投票，街站宣传广告随处可见。东南传媒聚焦1219系列报道，将深入各区客观持平报道选举情况。事实上，工联会在九龙东已经扎根超过30年，我们一直是站在基层和打工仔女、基层弱势的利益和立场里面，在立法会提出我们的倡议、我们的关注。第一，当然房屋不单只是牵涉到生存生活的问题，也是一个公义的问题，怎样为千家万户就是制造多些就是楼房，尤其是资助房屋是迫切的。第二，是一国两制，我们希望在未来几年是将一国两制是变得更完整，在个制度化上面有更多的建设，不单止在教育层面、法例层面，包括在经济的发展、产业的对接、行业从业员的资历，我相信这个是一国两制需要方方面面是做得好的。第三个就是整体社会公义、贫富差距的问题，希望是倡议是就住超高利润的企业要求是增加多 1% 的利得税，大概一年多60亿专是用作关爱扶贫。至于在地区上面，就是希望迫切解决交通、医疗和贫穷，希望有个东九龙的铁路线可以是经山上这样是服务到，不止这里也都是譬如整个秀茂坪区、安达臣区、四顺区。医疗我们希望除了完成联合医院的扩建，也都希望在九龙东联网里面多一间公私合营的医院，地区上面希望增加两个的分科诊所，一个在秀茂坪，一个油塘。咁至于再在前线做社区健康，我觉得已经不需要再用过去的框框话，建制派啊、非建制派啊、反对派啊，大家对理论上都是爱国爱港，要建设社会的，所以就不是用这个来划分。用什么来划分呢？第一，政綱，譬如我們提出除了交通、醫療這些可能大家都會有比較相似的政綱，但是我們對於財富分配、對於土地的問題，我們工聯會比較清楚的，譬如我們認為要有物業的空置稅，我們看不到其他的候選人會有這個的倡議。所以第一個是政綱有差別，第二就是議會經驗，我相信其他四位候選人都沒有立法會議會的經驗，咁我難得有一屆，我希望我一上任就不是適應了，一上任就做事，俾市民有信心在新的時期底下，呢個立法會是解決問題的，是做事的，越多人投票越好，一定是的啦，因為投票就是一個行使政治權利。第二就是你參與了呢個投票選舉的過程，就跟呢位議員建立了一個問責的關係，那個議員要向他的選民問責，他對他的要求就會高了。你話人數越少呢，佢步越輕鬆咯，係咪？所以我真係呼籲市民行使權利，亦都藉住投票建立咗一個問責嘅關係、參與嘅文化，希望大家投票。本次九龍東直選參選人仲有民建聯顏文宇、民主思路陳俊雄、獨立候選人胡建華、獨立候選人李嘉欣。東南傳媒香港報導。